大家好，我是易森老师。接着我们来做算图输出、序列图的输出。那在输出的时候呢，需要用到一个外挂，在编辑底下这边有一个叫外挂，大陆叫插件。那这边你要去开启一个外挂功能，开启之后才能够用那个功能去算图。那在开之前呢，这边会有一个过场动画，过场动画。好，那这边待会加了外挂之后会多一个，那现在这边有1、2、3、4、5个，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需要的是哪一个你就搜寻那个 movie， 那这边有一个叫做 movie render queue 这个，然后这个是算图各个通道，这两个要勾，那如果你已经打勾了，我这边已经有开过了那没有你就把它打勾，那这边有了，那这边应该是有了，这个啦，叫影片渲染队列，我这边已经有开过了啦那这边我提醒一下，就是你这边如果没开，你要开这个功能才能够算图。那这两个要勾，因为它可以支援各个通道这个是在做过场动画需要用到的算图功能好，那这个功能我们再看一下名字它叫做影片渲染队列那从这边开 OK 那也可以从这里，这边有个点点这边影片渲染队列，然后这个是旧版的功能，旧版的已经不好用了所以建议用这个那如果你找不到这个功能，记得要在插件这个地方去开启。那插件的位置在编辑底下的插件，然后去搜寻 Movie Render Queue，你就搜寻 Movie 就会看得到了。这两个打勾好了之后呢，像这样如果我现在这个再打勾，我再打勾一次这个。然后他跟你警告说这是一个测试版那没关系那这个两个都打勾然后记得不曾打勾过，打勾完记得要立即重启重启 Unreal， 不是重开电脑，不用Unreal 关掉重开，它才会载入这个外挂的功能好，那我这边已经有开了，我就不重开了好，关掉 OK。 那为了让电脑跑得更顺畅，我再把设置底下的这个品质再降低一点，这样操作起来会比较快。那当然还要再重新编译过那待会设定完我会把它开到极高或者是过场动画这个等级，那算出来的品质就会比较好 OK。 我这边再补充几个功能在这边的花草，这个都是使用到 Crystal Bridge 里面的资源这些草啊，还有一些木头，还有其他的一些小杂草，都是透过这边来找的那这边的草注意一下，有一个功能你要知道怎么开那这边有一个这个草，你们看它会动，可是它预设不会动预设不会动，所以这边我跟各位讲一下，有一个功能各位一定要知道一下那这个草的位置在这个地方，这个草的材质在这里那这边这个草预设不会动然后它的材质是这两个我刷的是这个草，这是下载从 Crystal Bridge 下载的那这个把它点两下，这边有个功能这个是 Crystal Bridge， 它有很多的物件都是会动的，在07这边有一个叫风，有一个风，我现在把它关掉，主要是下面这个这个好，那关掉了，它就不会动了，对吧？好，所以预设不会动如果你想动的话，就找到它的材质，看你在哪一包找的然后打开这个材质，然后这边有一个风，然后风打开之后，这两个要勾，这个注意，这两个要勾，然后这是风的强度，这风的速度，你可以再去控制，好，所以这个就会动了。那至于动的弧度多少，你自己抓。好，这个额外补充的，然后这一颗也有这一颗，因为你草的部分会有好多个种类，所以你找到它的附子材质里面这个关联材质，在07这个风，这两个勾完就会出现这个，然后我会勾这两个那风的高度跟它的另外一个功能这个你可以测看看，基本上这两个就可以，然后动的弧度不要太夸张让它自然一点就可以了。好，这个就是额外补充的从 Crystal Bridge 里面下载的东西很多都会有风力的功能，那控制风它是由材质在控制的所以打开材质的部分，开启风就可以有风吹动的效果 OK。
那接着我们来输出序列图，输出影片了哦。那这个我把它收起来，我的序列的东西放在 sequence 里面。好，那这是已经做好的哦。那我们用测试的这一个。好，那我打开我第一个镜头，然后切换到镜头的视角，这样就可以做输出哦。然后输出是点这个。好，那点了到底开哪一个功能？你要确定一下它是勾选哪一个。好，那预设是这个。好，旧版的不建议使用了哈，所以直接点这个，跟玛雅一样哦。输出的时候就这样。好，所以你用这个输出那个品质就会很好。好，所以基本上按这个渲染本地，这样直接压一下就输出了，就这样。好，但是呢，品质是预设的，不会很好。好，所以待会我要进一步来做设定。好，你看一下它在算图咯。好，但是你的这个设置底下这个品质要提高哦，要提高哦，要不然算出来还是丑丑的哦。所以我现在先让它跑一下，让各位看一下这个。那这个算图会比玛雅快哦。那这边有写低品质，然后总共要算210格哦。那这是它的进度，它会先做预处理，好，然后这边会有每个影格的进度啊，算到哪一格这样。好，那现在正在输出。好，它也要做一些编译，这样子。好，刚才有算到一半就当掉了哦，所以提醒各位啊，在算图的时候会大量使用到你电脑的 CPU、GPU 哦，所以记得随时存档。那这边我先补充一下哈，在 Unreal 它的官网有做了一个手册哦，几乎每个软体都有这种手册哦。那 Unreal 的这个部分呢做得很好哦，那你可以透过这个地方连过来，然后搜寻你要的功能。那这边我介绍一下，在过场动画这个摄影机这里，你可以去查一下，去看一下更多的功能。然后另外有一个叫 Sequence 的概述，这边你也可以再去看一下它详细的说明哦。好，那这个部分呢我就不多讲，不清楚的各位可以善用 Unreal 官网的手册来了解更多功能。你可以从帮助底下的这个地方切过去，那也可以连到Unreal 的网站，然后这边有个文档，然后从这边去搜寻你要的，然后这个文档呢，基本上都有简体中文版，那预设是英文，那你如果看英文比较辛苦，你可以把它切到简体中文，这样在了解这些功能会比较清楚，那另外呢，有一个叫做 Movie Render Queue， 这边你如果要找那个功能的话，可以透过这边来找Movie Render， 好。我先搜寻这个，那这边提醒一下，有些功能它并没有翻译成简体中文，这个就没有所以注意一下，在这个地方，如果你切到简体中文，它没有出现，或者是网站连不过去，那就算了因为官网这个部分没有完全中文化然后你要看哪一个版本，可以透过这边去切换现在最新 5.4， 那我们现在用的是 5.2。那你要看最新的功能，可以切到不同的版本去看它的更多的说明好，那下面也都有一些延伸的功能，这个部分各位如果不清楚的，再去详阅官网的文档手册。那我这边找到 Movie Render 的相关功能，然后你这里勾选 Document， 就是文件手册因为它会有学习的啦，还有一些论坛等等的相关功能那这个是英文版的那如果你要切中文就这样切那我这边要跟各位讲，像 Movie Render Queue 这个的部分就没有中文这部分没有中文，所以你待会从这边切的话，它是没有中文的好，或是连到的网站是空的这样所以有些功能是这样所以各位就习惯一下，有些有中文的你就切了过去好，那这一个部分呢，各位就自己查阅Movie Render Queue。那待会会讲的功能，如果不熟的，请阅读这个部分这个是开外挂的方式嘛好，那这边的相关功能，各位就可以在这个地方再了解更多。OK， 来，那我们继续算图输出点这个排版器，然后确定它开的是新版的好，这确定是，然后你点一下就是新版的算图功能。静态图片也用这个来算那我们介绍一下这个部分那预设算图的路径会存在哪里呢？你的专案目录里面这个你点它一下，这是我之前算好的所以它会放在专案目录里面的 Saved 然后里面会建一个资料夹叫预设Movie Render 这样从这边点就可以打开然后这个现在是在算第一个镜头
哦。那刚才直接按渲染本地就开始算了哦，但是算到一半我当掉了哦。那个部分过程我待会有的话我再给各位看哦。那我现在接着讲它的设定。你预设直接算的话，它是用我记得是 JPG 哦，待会进来看一下哈、哦。然后它还算在这个目录哦这里。那待会我们看一下，我这个是 Sequence Shot One，Sequence Shot One。刚才有算一些，但是当掉，我看一下啊、哦。Sequence Shot One 应该在后面。哦，这里，这是刚刚算的。那我们看一下 Sequence Shot One 哈、哦，好这样，我选这个。好，这样最大化。好，那画质我大概要再开高一点，就这样。所以刚才算到一半当掉哦，当掉你也不用担心，因为它已经算好再当掉，它算一张就存起来，算一张就存起来哦，所以当掉它这些都还在哦。好，所以这个部分已经算好了。所以如果你要输出静态图片，把影格变成2格1格，直接输出一下就算好了哦。好，那这是预设的哦，预设它输出的格式哦 ，JPG。预设 JPG 档案会很小哦，但是它有破坏性压缩哦。那可以的话，你用 PNG 会比较好，但是档案很大、哦，光一个档案可能就10几 MB 吧。好、哦，那我们现在 JPG 有压缩才1.59 MB 而已，哦，所以这个比较小，所以我现在就用 JPG 来示范，因为档案比较小哦。那你看一下我这边全部算完的这些图哦，大概1000多张。扣掉刚才的不算，好、哦，大概1000多张哈、哦。然后我光算完这个图就花了7.54G 哦，哦，我用 JPG 哦，又压缩了，然后还是这么多哈、哦，所以这个各位可能你要有个心理准备，然后放在硬碟比较大那一颗。好、哦，好，那我们回到这边了啊、哦，预设存档的目录在这里 ，OK。然后比较重要是这个设定值，好、哦，然后这个点一下哦。好，那预设算图的功能是这样哈、哦。这个基本上你可以不用改，直接输出哦。那我这边讲一下预设这些功能哦。它输出点一下，这边就是输出的路径跟预设命名的方式。它会用你这个 sequence 这个名字来做命名，然后后面依照序号排序。那大小预设是2K 19201080，所以你又想改各个设定是要点这里进来改，好、哦，然后现在点输出。那这边只要改大小就好了，这3个，好、哦。那预设是影片的部分哈、哦，那这个不能改，是要在这个里改了。好、哦，预设是哦在这里，好、哦，或者是你选择自定义的，好、哦，在这边再去做更改。好，那这个大小你自己抓哈、哦。我们输出的作业就是最少是这个大小，那你要输出4K、8K 都可以，但是档案会越大。好、哦，这个你自己衡量。好、哦，但是不要低于这个尺寸哦。好，然后它算图的方式是延迟渲染，这个部分不用改，好、哦，然后输出的是 JPG，OK、那如果你不想 JPG， 想 PNG 或者是更进阶的 EXR， 哦，那你把这个丢掉，直接按 Delete 就丢掉了。然后怎么加呢？你一定要有输出的存档哦，要不然那算完就不见了，算完就不见了，你就白算了哦。所以透过设置来加什么呢？它可以输出这个不要，哦 ，ESR 是更进阶的序列的影像，这个包含各个通道，这个比较进阶我们先不讲，我这边就建议 JPG 就好了。好、你要画质好的话就 PNG， 但是档案会多好几倍哦，档案量啊，好、所以这边用 JPG， 这样好，所以这样我又把它开回来，这边一定要打开哦，要不然算出来就不会存哦。好，再来再介绍我会用到的哈、就是高分辨率，就是解析度要很好，你要加这个东西，加了之后呢，它的算图效果就会更好，然后把这个打勾。好，要启用这个功能，好，算图的效果会比较好。这个只要勾这个就好了，好，然后再来，我还会启用消除锯齿，哦，叫抗锯齿，抗锯齿。那抗锯齿是什么概念呢？我们看一下官网的部分哦，官网这个地方的消除锯齿，这里它这边有一个范例图比较好理解，这边都是各个设定功能哦。哦，那这个部分有兴趣想了解更多，各位就是看一下。那这个是算图过程的，哦，好，那我这边我需要了解各个通道，这边的设定值部分讲得蛮清楚的哦。那这里是算图的各个功能，
这个是专案的设定，这是直接算图，这是算图设定，我看一下是不是在这里。算图的设定，对，在这里。好，那我刚刚讲的是从这边点进来，好，然后是这里的各个功能，点左边，它功能就在右边，然后这边的功能的解释就会在这里咯。好，那各位看一下，然后我现在用的是 anti-aliasing 这个，我要讲的是这个。好，这个要开，你的锯齿感才会不见。好，你看这个范例图，这个是消除锯齿1。好，那只要有动态模糊的话，它算的不够精致。那我现在提高了哈，现在是1哦哈。好，现在拉到最右边，16，有没有看到很细致？好，那我拉动这个地方，你看一下那个图，这样是不是很差？好，然后再拉高，这样就很好。再拉到最高，就长这样。OK 哈，所以是消除锯齿，这个要打开。好，所以这里哦，消除锯齿或叫抗锯齿哦，大陆叫抗锯齿。然后预设是1就是这样。好，那这个OK， 然后我最高帮我算到，我会开到32了，我会开到32，但是这个越高算图越久，好，但是品质越好。OK， 好，所以这个你自己衡量，好，要加，但是就是你自己衡量你要的质感呐，还有你所要花的时间。我的完成的影片是32，这边我怕电脑会跑不动哦，我就开2哦，但是我的完成是32哦，好，消除锯齿，勾这个就好，然后就是覆盖消除锯齿，设定一个数值，然后这个打勾，这样 ，OK， 好，那这个是消除锯齿的部分，好，所以你要提高品质的话，要加一个高分辨率，就是高解析度这个勾，然后消除锯齿也启用，如果不要按 delete 就好了哈。然后其他的功能，各位再看那个说明那其他的有用到再说那这边我基本上会再加入抗锯齿跟高分辨率的部分。好了之后，按下接受，好，这样就可以算图了。好，所以这个地方比较重要，这个点进来你一定要有一个存档的格式。路径就在这里，然后再加你要的功能。那这边就是高分辨率跟消除锯齿。好，接受，然后就开始按下渲染本地。本地就是本机，就是这台电脑算图。那你如果有网络连线，你可以把整间教室60台电脑串在一起，然后就远程算图，就60台电脑帮你一起算图，这样所以基本上我们都按下渲染本地就可以。好。那我这边已经在算图了哈，然后这边我们解释一下，这边总共210格，现在算到第13格。那经过的时间还有剩下的时间，这样所以这个部分是预估不是绝对的然后看你电脑的算力，还有每一张画面的复杂度会不一样那算完之后呢，就会放在我们预设的那个目录了，所以它算完就存起来，算完就存起来所以总共算210张那一张一张的图像那叫序列图，那之后我们再到影音剪辑软体把它串起来。OK， 好，然后再提醒一下你一定要把设置这个地方品质要开到高，或者是过场动画那个部分。我现在在算图，我现在没办法动所以一直提醒一下在算图之前一定要把品质开高，然后再去算那这样的画质效果就会不错。OK， 好，那我这边不算了那你如果不想算图，可以按住 ESC 不放，确定是这个视窗，然后按住 ESC， 按住。基本上按一下就可以了。可是因为现在在算图，所以会牵扯到电脑的那个反应速度，所以已经把它关掉了按 ESC 按一下就好那我会按住一会儿让它确定是有触发到这样。OK， 好，那刚才有提到就是算图之前一定要把这个里开到极高建议极高就可以了。如果你要更好的话，可能就过场动画，可是越高算图会越久所以这个你自己再注意一下。OK， 好，那这个部分再理解然后再补充一下，就是这个设定值其实可以存起来，你这一个设定值可以把它存起来透过这个保存设置可以把它储存起来，然后以后就直接载入用就好了那这边我有做一个设置，你看一下我在这个地方，我自己的我有一个
刚才在这个地方可以找得到哈。我们看一下，现在反应还是有点慢。好，在这里，这是我的设置，这是我之前做的。好，那你看一下，这是现在是长这样哦。我现在载入我的，好，我现在载入我的，对，好，这边这边我有加了一个摄影机啦。那摄影机这边我用的是 Close， 就是让它动态模糊的部分再更漂亮一点。好，这个你参考高分辨率啦，消除锯齿啦，这里你看一下，这边32这个打勾，下面也把它打勾。然后这里这两个为打勾 ，OK， 好，这是我的设定值，好，所以这可以存起来，然后以作为下次使用。那你如果一次要输出10台摄影机或8台，你这边是1台而已哦，然后下次要再输出啊，再选择，所以你可以这样哦，用渲染的方式，我要算第1台，再来我要算第2台，再来我要算第3台、第4台，好，统统把它加好，然后按下算图，它就会依照从上面这样慢慢算下来。好，所以你可以利用晚上睡觉的时间，把它排好之后按下算图，然后大概让它跑个3个小时，然后早上起来就好了。因为它跑完图就存起来了。那万一当掉的话，它就会当在那个你，譬如说10分钟前10分钟之前的图是还在的，其他的就不见了，这样。这是算序列图的好处。好，那我们再看一下，算完了之后，在这个地方咯，那这个图就会有很多，看你有几格就有几张。OK， 好，那这个是整个输出之后的所有的作品图。这个图片我算蛮高的在这个地方我的大小，我这边我做到了是 4K 是38402160。好，所以这个可以再放到很大。OK， 好，那这个部分序列图要多大你自己看，但是不能低于19201080。那静态图片就是里面找一张角胶就可以了。那动态的部分，我们后面再教各位怎么把这些序列图串成影片，并且加上配音，用 AI 的方式来生成背景音乐，没有版权的音乐。OK， 好，那使用 Unreal 输出序列图的方式就介绍到这里。好，